啊，小六寄过来的芒果，桂七啊，熟啦，熟啦。嗯，没有，这个是这两箱是前两天到的，放在车上面。一到的时候是有点硬的，然后放在车上面去熬它，然后两天之后它就得吃了，软了它就可以吃了。嗯，好，直接可以剥来吃。闻着想吃，闻着想吃了。这两箱是今，这三箱是今天到的。健康。对，健康看一下。小六哥太有心了。对，要谢谢我们六哥啊。嗯。谢谢小六叔叔。叔叔。谢谢小六叔叔。阿芬姑还想着小六哥的百香果。对。我要叫。还没有好吃的那百香果、啊。我要叫他来看这个视频。我就说了，明天叫他寄两颗过来，我们种啊。要不白白的浪费阿芬姑搭那个棚的。我去买那两颗都不省你种。收到的时候是这个绿色的，绿色的，硬的啊，这种就是摁它软就可以吃了。这种是硬的，软了马上就可以吃。它这样子，而且现在每个果你看都有这种网盖的、嗯，对，不怕磕碰到，就是、对，不会那个，不会喷烂。对、啊，你看，像这种的话就算是满满的哇、哦，中果。中果的话，个头算挺大的了。大果的话就是半斤，嗯、这种的话就是大果。你看，这种是大果了，这种。这个没熟的、嗯。这种就算中果。放到这边。没熟。中果，中大果。没熟嘞。这个熟啦。哦，那里还没熟。这个是没熟。熟的都可以吃啦。都很新的。可以吃，你不要太软了吃。这个、它这个就是摁进去有点软就可以吃了。这个就是这种轻的，你现在嚼它，它都不会酸。不酸的。嗯。这么好。对啊。啊。好放几箱在这个房间里面，全是芒果的香味，很香。嗯，三箱，这一箱应该也有熟的了，这一箱也是放了两天了。这箱送给俊俊他们。哦，你还记得送给俊俊？你天天记得。爸爸家的。有什么吃的要记得俊俊。他们放下啦啊。哦，你看这个也是漂漂亮亮。很漂亮啊、哦。我也想。有、个头也大个。这个也差不多得了。嗯。而且今年的这种桂花呀，好甜，这种桂七呀，很便宜，又甜又香，很便宜，比去年的地头椒的便宜。嗯，这样子打开，哎呦，水分很多啊，那汁啊，这汁的掉下来，又甜又香，好吃，就喜欢吃这种味道。再熬一天，甜甜香香，这应该等它再香甜甜哦。等它再熬一天就 OK 了，就够熟了。这是真正的芒果味哦，香香。嗯、好不好吃？好肉，我肉就是一整个的。还放一点，要全部熬了。嗯，要等一下晚上拿到车上面去。拿车上面去熟得快，收到货的时候就是肯定是不是软的，因为人家发软的话怕收到货的时候烂，所以都是给大家发那种硬的，在树上摘回来的、啊、在树上摘的硬的，然后回来放个几天软了、嗯、你一捏软了马上就可以吃、嗯、而且但是要经常去翻一下，我就太软了就、嗯、而且这是纯甜的吧，没有酸味的，像我那样今天、嗯、整天去发一遍先哦，放到这个皮稍微黄一点点就可以了，一软。嗯，这么大口，爽哦，是爽歪歪。嗯，好吃，嗯，真的好吃。啊，那这个够软了没有？够，够软了。嗯，好甜的，是吧？留给你。够甜的，够香。这个也比较软，这真的是，一屋子的这种芒果味，买一箱回去就是这种味道了，相信。哎呀，你慢一点啊，大哥。我吃皮皮。嗯，这皮也够薄啊、哦。好吃吗？嗯。留一箱给他们啊、哦。要拿上去给他们。嗯，要拿上去给他们。他们会下来的，下来就给他们，给我们。搞熟了之后就拿给他们哦，好吧。小玉也给几个吧，
均均合合也得的，好吧？个个都得一点哦。